家好，我们现在是去邮局，去邮局，盖个章，盖个戳。这也是牛奶的故乡啊。华阳明的邮局 Post Office United States Post Office 华阳明，在这边，这是老车，还是有穿短袖的，不怕的，挺厉害。嗯，这个地方比较大，比较大，多大的地方 ？Post Survey， 这边挺大，好大。看一看，这是邮局，这是估计是市中心邮局了，挺大的地方。这个挺厉害。里面暖和，该戳的。这是。我们需要找一个能盖戳的地方。好了，这边是有，看看这个，他卖明信片的，卖这个礼品卡来。这啥都卖，华阳明，华阳明黄石公园那个买过，大地蛋也买过，大地蛋，这是服务。这邮局里现在，这是租那个盒子，租一个盒子，这盒子还挺大的 ，rent box， 租盒子服务。这是我们的戳，我们要盖一个戳。Please protect yourself and others. 请保护您和别人六步远。Hi. How are you?I want this. Yeah. Thank you. You're welcome. This is Huawei Ming. Okay. Have a great day. 嗯，好了，我们盖好了。盖好了，我们就可以走了。这是Huawei Ming的邮局。我们现在在这个邮局盖戳。盖完戳以后，我们就可以。安然的离开了，这是一个很好的纪念，就是邮局能够真实的记录你哪一天到了哪个地方。这边是有 UPS， 看一看这个 Secret or Dimension 服务啊，这是个综合大楼，很多都有啊，这是他们的。好了，我们出来了。风很凛冽，风很凉，明天后天是有暴风雪，所以我们盖完戳我们就准备离开了。
好的，有的人是不戴。你看那边是雪山。好，这是张安东在怀俄明给您带来的报道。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。谢谢你收看，再见，拜拜。